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呢要教大家做 Grasshopper 里面的数学运算。那今天的呢，由于都是跟数学运算有关的，左边这边的 Rhino 它不会及时的显示出来，所以呢，我们直接把 Grasshopper 的视窗做放大。好。那如果我们要做数学运算的话呢，首先我们到这个 Math 的标签底下，在这个 operators 的小标签，也就是运算子里面，我们这个黑色的部分呢，点一下。那做数学运算嘛，我们就是先做加减乘除，我们把这个 addition，还有这个 subtraction，减，加减乘除，division。好。那在做这个除的是在这个位置哦，这个除的这个 icon 啊，它跟这边有这个 integer division，它其实很像，就记得不要选错。那我们要做这些运算的话，前面这边当然是要给数字嘛。好，那如果给数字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到这边 panel 板把它叫出来。我们这边先给个5好了。好，旁边点一下就好了。好，把它送进来这个 A。那这个 B 呢，一样我们要给数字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来教另外一种 key 数字的方法。我们直接在这个空白的帆布这边点两下滑鼠。那我这边打3，好，按 Enter。这样子呢，这就是另外一种数字的显示方式，我们叫它做 slider。好，你可以停留一下，我们把它这边稍微滑动，就可以看到它这个数字是可以改变的。所以我们很常用这个 slider 来做变数，这个大部分就是去做那种不太会去跟动到，或者是不想要去跟动到的数。那这个话就是你调整非常容易嘛，但也会很容易说你不小心去点到这样。好，我们先把它改到2好了。好，然后把它送到 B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滑鼠停留在 result 这里。你看它现在后面就显示一个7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一样呢，可以针对这个结果来做一个显示。我们一样把这个 panel 板拖出来。好，然后把这个 result 的结果送到 panel 板里面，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7。好，然后一样呢，可以滑动。你看这个数字就跟着有大小的改动了，有没有？那我们现在呢，稍微把这边整个往视窗移一点，好，移到这里来。好，然后呢，现在来做减。那这个时候我们给个20好了，把它送到 A，然后 B 呢，我们给个5。可以针对这个 slider 啊，左右去调整，它分别会有个最小值跟最大值。你看这最大值是到10，诶，那你可能会发现说，那这个20为什么它的最大值跟下面这个是不一样的？那这是因为在 Grasshopper 里面 key 那个数字的时候，你如果是 key 1到10内的这个范围呢，它的预设就是最小值是0，然后最大值是10。然后如果你是 key，100以内的，就是可能10、20、30这种数字的话，它通常最大值就是到100。那如果打更大的话，通常就是1000左右。那你如果想要自己调整的话，我们可以在这个 number slider 这个名字的这边，我们点两下。好，你会看到这边有一个视窗跳出来，这个的话就是根据这一个 slider 的电池的改动，那可以看到这边有最小值、最大值跟它之间的差。你看现在这边是零到十之间就是差10嘛，那我们可以把它改成假设250好了，这样它中间值就变250。然后下面这边呢，numeric 这边我们也可以调整，就跟在外面调整是一样的，我们可以直接在这边调整到一个我们想要的值。160，好，我们按一下 OK。好，你看这边就变成160了。
那我们再回到刚刚的这个编辑的页面了，我们再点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上面这边有四个英文数字，这代表是什么意思呢？在 R 这边呢，其实就是代表说它是小数点，它是浮点小数 （floating point number）。你看它后面这边就多了这些小数位，然后这个呢就是预设的 integer number，它是整数。我们一般在外面打，它都是直接是整数。然后这个 even number，它就是偶数。你看到，如果我在下面这边调整的话，160，它下一个就是162，然后164，就它不会有奇数了。所以呢，这个 odd number 的话，它就是针对奇数的调整，它就是全部都是1357结尾的。好，那我们把它改回原本的160就好。Even number 或者是 odd number，你们再根据自己的需求去做调整就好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这个 result 后面我们也给它一个 panel 板来做显示。我们可以用复制贴上的方法，除了用 Ctrl C 加 Ctrl V 这样贴上之外呢，我们也可以用在 Grasshopper 里面复制电池的另外一个方法。我们先把我们要复制的这颗电池点一下，然后滑鼠左键按着。然后这时候呢，我一直按着哦，然后再按住 Alt 键，好，你看它多了一个出来。可是这时候呢，它的这个线一样是连在原本的这个加的这里。这时候我们只要把我们新的这个减的这个 result，我们把它送进来，这样子就会有了。好，那一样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把我们这个结果，送进来下面这个层的 A 跟 B。好，我调整一下它的大小。那一样可以复制一个下来。好，A 跟 B，复制一个下来，送进来。好，这样子就很快的完成了一个加减乘除的运算了。好，那我们来做一点大小的判断吧。我们一样到这个数学的这个运算子底下，这边有这个 larger than，把它选出来，大于，还有这个 smaller than，小于，还有这个等于。好，这样我们都把它选出来了。那在这边呢，我们一样，我们来打数字吧。假设是23跟5。它的第一个数字跟第二个数字，它是需要注意顺序的哦。它这时候就代表说，这是做大于的嘛？我第一个数字有没有大于第二个数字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结果。我们把这个 panel 板复制过来。你看它这边是说 true 的话就是对，或者是。23有没有大于5？有，所以它是是嘛？对。那如果我把这边改成小一点的，你看4有大于5吗？没有，它就变成了是 false。所以呢，这个是很快速做一个 true for 或者是大小值的这个判断。好，那我们一样呢，可以把这个四跟五的值呢，把它送进来后面的这个 smaller than，把它送进来。你看，这个就是 true。然后我们再另外打一个二，送到这个等于的二跟二。现在呢，二是等于二，它就是 true。如果调整，它就会变成 false。那你可能会想说，诶，我们什么时候会用到这种大于等于的判断？没关系，我们在后面的案例就会用到了，不用太担心。然后啊，这边再教大家另外一个key 数字的方法。我们刚刚是直接在帆布上面点两下，然后输入一个数字嘛。然后，如果你想要调整它的这个大小值的范围的话，我们刚刚是直接这样点进来，然后再做调整。但其实呢，我们可以直接利用这个大于小于的这种方法来 key 哦。假设呢，我现在想要 key 五，我如果直接打五的话，它原本预设的这个最大值跟最小值是10跟0嘛，那我希望它是100跟0，那我要怎么 key？这时候我就打
零最小值小于我想要的数字是五，然后我希望它最大值的范围呢是一百，我就这样打，好，然后我按 Enter。那这时候你就会看到这边最小值是零，最大值就是一百。好，所以我们也可以利用这样子的方法来 key 数字哦。好，一样来回顾一下。我们今天呢，主要是针对数学标签底下的这些数学基本的运算子，像是加减乘除，去做一些运算。然后有教大家这种 panel 跟 slider，它可能有点像是变数跟常数的概念哦。然后也有告诉说怎么样子去透过这边的点选去调整里面最大值、最小值，甚至是奇数跟偶数。然后还有利用大于小于的方法来 key。可以自己界定范围的这种 slider。好，那这是今天的介绍。